场，北台湾唯一一座国家级标准实弹射击靶场，枪上膛，瞄准心，开保险射击，在这里可以体会到真正实弹射击的快感。来，准备好、哦，漂亮。跟上去，眼睛要对到、啊。来，来，有一点，好好啊，出头出头出头，够了，再转一次哦，来 ，OK， 好，好，放手喽，来，我们开保险，来跟上，不是看到就开枪了、哦。对，是看到他要跟一下，然后再整一次。先看到，跟，准心，对到他，哇，对到他，哇，再一次哦，来，准备，冲上去，冲上去，来，往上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好，哎，哇，先看到再讲啊，可以。哦，他这个打靶这个声音哦，枪响真的是非常的大声，却超刺激的，而且好开心哦。是啊，不过我刚刚发现哦，卡妹真的是比我还厉害，她打中的靶心居然比我还多，半个神枪手，真的。哎，卡妹，你能不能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说来到这个开放给业余的这个人士的这个林口顶湖靶场哦，那你在射击有没有什么秘诀诀窍啊？我觉得最重要是安全，它这边其实它是符合那个规范的，所以其实都要有教练陪在你旁边、嗯。然后再来就是他这个，你看他靶位的地方，一次就是只能只有一组客人在这边打靶、嗯。然后再来就是你身体要站稳，教练会教你，就比如说左脚前、右脚后，不要站太开。移动的时候不是移枪哦，是身体移动，你们还是有几个小 pebble 的。所以啊，各位朋友，有时候我们在想说，哎，像国外啊，他们都有什么真枪啊，有什么靶场可以去练习、嗯。那其实如果你是人在北部的话，林口顶湖靶场。它就是专门开放给业余的一个选手啊，当然这边哦，你看他们是也是非常注重这个安全的，像你看那个我们都有穿这个背心，背心是一定要的。卡妹这一件是非常非常漂亮的，还有腰身，哦，这件穿起来就两个250哦，没有啊，很帅，真的啊。那所以来这边哦，我想我们大家抱着轻松的心情来，但是因为它这都真枪真弹哦，所以在射击之前呢，务必一定要请那个一定要听从保那个教练啊，所有的指示啊，一个教学啊，那安全一定最重要。那真的是非常的好玩，非常的有趣。而且其实不止这样，我们现在还要去体验另外一个挑战。是什么挑战？我们现在去看看。好，这是我们的启动键。好，来刹车抓着，同时一起按，我们来发动吧。好，来放开喽。够了够了，考驾照这样就够了。我不敢相信，我真的要骑了。我们现在要去挑战，好不好？我现在教练说我刚刚那样已经算考过驾照了，厉害、啊！人生很难。来，再来，油门再来。Oh!
的越野沙滩车，还有景观咖啡屋可以包场聚会，在顶福靶场绝对能满足爱冒险的你。本节目由486团购提供，拥有最优质的节目以及最新款的家电，只在486团购。